就如果说你已经花了钱了，然后没想到是恐怖，你以为疫情是爱情片，就是恐怖片，真的，爱情片加疫情，叫做激情爱，激情爱。Роскомздрав не запретит. Simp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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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imple.欢迎来到美展电影院妹子看电影频道，很开心受邀来到台中站前的秀泰影城，我们来看 Secret X 版本的电影。那请问没有看过 Secret X 的电影吗？没有，没有，我有。哦，你是在哪边看的？台北。哦，台北。那今天的有期待吗？很期待。我也很期待耶。这个是新开幕的，因为它总共有四家。哦。这是最新开幕的，好像这个月才刚开幕而已吧。我们很荣幸可以受邀来这边录影哦。你们平常是看哪一种荧幕的电影呢？就一般的啊，数位的啊。你们顶多一个大大的荧幕。对对对。有 IMAX 啊，有 4D 叉啊之类的啊。还有什么那个杜比的啦之类的，还有上次那个高级电影院之类的，哦、很多种样子。躺着看电影的，对，所以不都是看一般片居多？对啊。哦，那么你们知道今天要看的是哪一种类型的荧幕吗？有偷偷听说，好像很厉害。Screen X 的就是三个荧幕的270度的画面，所以沉浸感非常的好。三个荧幕是在哪里？哪三个？中间、左边、右边。还有在后面，哈哈貌似荧幕不值钱啊，小伙伴们。好，我们聊了够多了，那我们来开始看电影吧。Go。우리는지금까지이공간안에서세상을보았고딱이만큼의상상을할수있었습니다만약영화의시야가보다더넓어진다면우리의세상엔어떤변화가생길까요지금부터앞을주목해주세요스크린이넓어진다는것은단순히보이는것들이많아진다는이야기가아닙니다세계의스크린을통해영화속주인공이되어자신탄소감을느낄수있어압도적인시야의소중함을느끼며영화하나가되는신비로운경험을할수있습니다그리고어쩌면온몸에소름이도는자유로경험하게되어지는거죠지금부터앞을봐주세요그리고당신의앞으로다가온영화를만나보세요스크린 X 秀泰影城站前见的 Screen X 版本电影体验真是太棒了，不禁想好奇来宾的体验心得是如何。幸好我没吃早餐，没有吐出来，对不对？对。你有看到我起鸡皮疙瘩？有哎、欸，看起来很紧张。最好是看得到啦。对啊，你指这里，我有点疑惑。对啊，还没反应过来。都配合一下吧。哥有血真眼。体验心得是如何？我觉得很震撼哎、欸，因为我都看平面的嘛，嗯，对，我从来没有看过这样被环绕。是，然后虽然说它不是就是全程都是270度，
它还是有时候才会有那个延伸的画面。对。可是我觉得就是在一些紧张的时刻，对，你会很有沉浸式的感觉。确实。对，然后所以我刚刚真的是越看越害怕。那你是怎么看的呢？我是这样，我是这样，我头发会这样。你也真的未满十五岁到啊？我觉得体验比星星秀胎那边的感觉还好，就更有 沉浸感。是是，对，因为那时候，对，那时候我们上的时候是看境界，境界嘛，对对。然后那时候因为有个猫刚好从那个荧幕跟荧幕中间这样过去，对，然后它就变长了，我就出戏了，然后就再也没办法好好认真看。是 是，对啊。但是这个的话，就是你看刚刚那个妮亚说的偶尔出来，然后就是他们在跑步啊，或是那个刚好在太空之中有，就是。进去的时候，就有那个旁边的荧幕都会亮起来，对，就会有那种感觉。确实，因为上次只有猫的尾巴跑进来，那这次是连那个驾驶舱的人头都有分配好那个比例，对对对，就是没有变得很奇怪。对对对，对，有展开。对，我刚刚就是眼距不够开，对，没办法。可是我观察到它就是没有每个镜头都是这样子的，对，我就会开始思考说它什么时候就会这样，就是尤其在。大家在一个空间的时候，对，他就一定会这样子啊，对对对。我觉得他是这算是很有巧思，因为代表他设计过。对对，他的用途是说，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如果我们旁边有点画面的话，你会觉得你更沉浸在里面。有一段是我记得一开始他放三个画面的时候，那段放很长哦，然后我们大概看了五到十分钟吧，突然间画面缩进中间的时候，还记得那画面很不习惯了，就两边突然暗掉的时候啊，对，已经很习惯那种辽阔的视野了。突然间说到那种正常那个 IMAX 画面，就觉得说，有点好像视野缩小，有点不习惯。可能我没发现，因为我都近视，所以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有展开。你也不知道旁边荧幕暗了没，亮了没。太好笑了。恩爱，你到底看了哪些？那们对于这个影片的音响表现如何呢？很震撼，真的很震撼。哦，对。我吓到的时候，一下是全身，然后一下手。然后一下脚，对，就很可怕哎。像我是裤管会抖哎。为什么？真的啊，因为你知道那个影厅有没有？不是影厅的话，没有没感觉吗？头发抖啦，就是觉得它是地板在震动。对，地板会震动一定会，然后地板震动还有胸口，有那种。可能是因为它是那个太空的影。哦，所以它会很多那种 zoom 的声音，对，所以当那种声音出来的时候，代表它的低频很多，对，所以我觉得 Screammax 的音响，它在低频做的很好，厉害，对。那如果说它的低频能量在更强的时候，在秘密空间哦，能量更强的时候，你的裤管会抖动。是啊，对，我下次要关注一下。我刚才翘脚的时候，但是一直在铁丝穿的是裙子吧？像我们去玩电影院，有时候我们会去朋友家，有空间更小，放更多喇叭哦。我们玩到头发还这样翘起来，真的假的？没骗你，经典吧？对啊，没有是真的，是真的。然后很多还有那种，你会觉得皮肤有风在吹，但是它没有开边上哦，但是你的皮肤就是这样抖。你是什么时候去？七月份的时候吗？真的，就差不多，因为现在其实鬼门还没关啦，但现在也还没关。所以问他，所以难怪。因为我们都是去秘密空间的话，没有你空间小，能量增压的话，那个能量很强，它就会产生一些震动、一些波动。所以呢，我们就会利用我们身体记忆的体感，我们去电影院的时候会利用这个记忆去侦测你这个电影院的影厅低频达到什么程度。这太专业了吧？我们是这样玩的，专业设备，他就在感受那个波形。对，所以像我们听到这边就是已经有哦，我们的波形哦，我们真的是用电，我们是用电脑去侦测波形，去看波形，我们去调整波形的，我们真的是这样玩。哦，对，我们砸了很多钱的在玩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在家里面看完，就是已经达到这样的程度哈。我们希望电影院也可以达到这样的程度。所以当电影院没有这些体感了之后，你会觉得说太无聊了，好像少了，就除了画面跟声音之外，会少了一位。所以我们很重视电影院的体感，然后这家电影院体感我觉得很棒哎、欸，没有现在的电影院就是要做到让你沉浸，因为是沉浸的影片的话，你会觉得越恐怖。如果说你想哦，今天看异形，你是用家里的小电视或电脑荧幕或手机看，就少了很多。对对。体验什么内容哦，或开箱什么影厅的话，记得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哦。你们对于环境及座位的感受是如何呢？感觉因为它真的是七月才开的，巨幕厅改的。所以他就把原本的很大的萤幕，把它延伸两个萤幕，所以他的座位那些都是沿用之前的啊。但是因为他这次改装之后，他连他的音效都升级了。所以我们去台北也是有那个三个萤幕的 Screamax 嘛。
我们那时候去台北看的时候，你觉得哇，印象很棒，就来这边之后又更棒，更棒，哇，对对对，有在进步，对。然后这个我们很荣幸是这一家是目前全台只有四间，这一家是最大的，画面最大的，然后音效我觉得也是最好，就是我们今天亲自来感受你的心得是怎么样。那我自己感受，我是觉得哦，这个音效真的很棒，真的很大。但这个的话，我觉得它是属于比较飘片的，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是那一种像这种你要很注重体感的片，对，不是剧情的，不是画面美的话，我觉得蛮推的。嗯，对，它会让你感觉你就在那个舱里面。对对对，就沉浸感很够。才只是因为里面可以跑，还可以可能。才不是、欸，我也可以跑啊！记得分享给周遭的朋友，让他们多多看我们的影片哦。那如果一样票价的话，你们会选择怎么样的影厅呢？诚实回答哦。那你给我们一个题目，给我们一个片。对。哦。什么片？然后我们来打。好啊，一起。我就是又没创意耶、欸！哦，我没有创意啊。哎、欸，我也是 Screen X。就如果说你已经花了钱了，然后没想到是恐怖，你以为疫情是爱情片，就是恐怖片。真的，爱情片加意识，意识的爱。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及开启小铃铛。一句话来形容 Screen X 的感受，我觉得是一个新的沉浸式体验。我觉得很震撼，好看。我觉得非常身临其境。这次我们很荣幸可以访问秀泰影城专业人员，帮我们详细解说 Screen X 影厅的设计概念。秀泰影城站前店用巨幕厅改装成 Screen X 萤幕，宽度达22米，高度达12米，所以正面看它的巨幕真的是超大。两侧再延伸到后方啊，涵盖人眼视角，达到270度的超宽幅画面。声道数规划为7.1声道，也是跟秀泰影城官方询问的一些采访过程的问答，也是这边。代官方检查一下哦，环绕喇叭为何不安装在透声幕后面，会设计在透声幕的上方呢？这样的设计主要是秀泰与 Screen X 官方讨论后，根据他们的官方规范下去调整的哦，所以把喇叭设计在布幕的上方位置。这次改装有特地加强超低音表现，所以超低音数量达到了惊人的20颗巨炮。难怪铁丝的裤管会抖动，就看疫情的时候我的裤管也在抖动，头发也会跟着抖动，证明就是刚刚铁丝在跟那些妹子们访谈的时候，就铁丝的体感侦测没有错误，20颗超低音的能量非常的惊人啊。那为何三个画面不是整部电影都有，都是一段一段的呢？所有 Screen X 不会整部电影都是100%的，主要是怕观众视觉疲乏造成反效果。所有 Screen X 电影，韩国都会跟好莱坞导演们沟通，哪些画面要增加 Screen X 的三个画面，来呈现出剧情的张力，让观众可以随着剧情搭配 Screen X 体验最震撼的视觉享受。为何 Screen X 两侧的画面都会变形？一部电影转换成 Screen X 版画面时，不是一般观众认为的切成三个画面。韩国 CJ 自行后制，用电脑特效透视方式去延伸画面，也希望观众把主要视角放在前方的电影画面，两侧主要用途是延伸视角，增加观影的沉浸感受。秀泰影城希望透过铁丝的影片介绍，让观众更了解 Screen X 影片的设计理念，希望铁丝这次的访谈有解决朋友们的问题。如果有其他想提问的问题，欢迎影片下方留言，铁丝会整理问题跟秀泰影城询问后再回复大家。这次秀泰影城很贴心的准备Screen X 纪念小礼物，观众请到 FB 的粉丝团，然后输入铁丝看电影频道粉丝团去留言，铁丝会私讯给留言观众寄出 Screen X 提供的官方纪念品哦。最后铁丝总结 Screen X 的观影心得，我们是一群家庭剧院发烧友玩家，追求的目标就是要达到接近电影院的目标，所以会到处去电影院采访体验，才知道我们家庭剧院还欠缺哪部分。这次秀泰影城 Screen X 站前店铁丝体验过后，大约简单分享一下心得。评比前啊，铁丝先做个小科普，跟大家分享如何去电影院侦测体感，这个特殊的必杀技铁丝希望大家都可以学会。首先请大家先看看下面这几张图片，因为我们无法带仪器到电影院去测
有量低频曲线，唯一可以使用的就是我们的体感经验。这几张图可以当作参考依据。举例就是铁丝刚刚采访影片有说到胸口的摩擦感，就表示50到100赫兹这个频段影片有达标，或是铁丝刚刚说的头发的抖动感啊，就表示20到40赫兹的这个频段有达标。那达标代表什么呢？首先观众要认知到，我们人体有五感，就是视觉、听觉、嗅觉、触觉、味觉。我们人类的大脑会经由五感来体验外面的世界，同理电影院影厅提供视觉、听觉、嗅觉、触觉、味觉更多的感受，也帮助观众更沉浸在电影里面，沉浸在影片世界，可以更专注在剧情上，也更容易体验导演要呈现给观众的故事。所以秀泰影城 ScreenX 用3个画面来满足观众的视觉，用7.1声道来满足观众的听觉，20颗超低音提供的体感，这是满足观众的触觉体验。其他的嗅觉跟味觉呢，相信也是电影院努力要带给观众的沉浸感受哦。那回到刚刚说的频段达标的用意啊，首先第一点呢，就是 ScreenX 影厅呢建置20颗超低音，让观众除了视觉及听觉响应外，触觉也是影厅少有的体验。然后刚刚采访影片也可以得知，有几位美女跟着铁丝这样跑各大影厅去采访啊，他们的身体也开始可以侦测出体感了，特别是才子大黑天出的动态移动感，可见的观众的胃口也开始慢慢被养大了。影厅业者也深知现在的观众胃口养大，口味比较重，所以就会增加超低音的数量，是未来必然的趋势哦。第二点，我们用身体侦测出的频段啊，可以推敲出影厅用的超低音喇叭是开孔式的或是密闭式喇叭，推敲出后可以把经验规模缩小，然后应用在我们的家庭剧院，让我们的家庭剧院效果越来越接近电影院的效果。接着铁丝要对 ScreenX 厅的音效跟画质去做评，首先音效评比啊，铁丝可以保证 ScreenX 影厅站前店啊，大约为台湾影厅排行榜的前3名的音效效果。特别看异形啊，整个影厅画面的震撼力、音效的强大震撼感，以及各种触觉体感，让铁丝看完电影时身体呈现非常紧张的状态。而且不止铁丝，我们好几位朋友都觉得沉浸感效果真的太好啦，真的很适合用来看强片。先是20颗超低音的设计，直接挤进台湾排行榜的前3名。接着是画面评比，原本就是超大巨幕厅的规模，改装为ScreenX 厅后，连带2色荧幕比例都拉得很宽很高，往后延伸真的是达到270度。所以像才子他第一次看 ScreenX 的画面啊，他的头就会很忙碌，一直左右转动。虽然没有从头到尾都是3个画面100%投影，但是才子有注意到人多的场面他就会全开，就是电影里面如果很多人聚集的那个场面画面的话，他3个画面就会全开，表示 ScreenX 影厅的画面是用心编排的。特别是宇宙星际的场面啊，3个画面全开再往后延伸，真的会给我们一种宇宙无限宽广、一眼看不完的无尽错觉啊。另外太空船外形的延伸啊，或是舱房空间展示画面，更是让观众更好判读舱内人物站位、操控台的位置以及空间比例大小的相对位置，这是一个很有趣的观影体验，也是我们家庭剧院玩家无法在家里建制的观影方式。我们这些玩家啊，也多了一个买票入场的好理由哦。如果此时此刻看完铁丝介绍的影片还没体验过 ScreenX 3个画面带来的神奇体验，非常推荐买张 ScreenX 的电影票去影厅体验看看哦。好，很感谢你们的参与哦，明仔电影院我们下次再见，拜拜。